大夏王朝，皇后寝宫，一场特殊的推拿正在进行。穿越成假太监的赵无疆，靠着一手祖传针灸术，妄图抱上皇后大腿，走上人生巅峰。娘娘啊，不是，在外面推拿，不用紧张。不行，本宫命你立刻加大力度。那娘娘可要忍住了，奴才这太乙玄针刺穴法可是练了3年的绝活。小赵子，本宫好舒服，比那些没用的太医强多了。能不舒服吗？老子可是穿越者，自带金手指，不过得稳住，不能暴露老子是真男人的秘密。你这针灸和推拿之道，当真让本宫刮目相看，难怪老赵子向本宫力荐你。奴才谢皇后盛赞，针灸按摩、求子扶阳、容颜保养，奴才样样精通。皇后以后有需要尽管吩咐，奴才定当肝脑涂地，倾注潺潺忠心。哦，求子扶阳，那你倒说说，陛下为何都不碰本宫？哦，这种级别的美女，皇帝居然不碰，难道是不行？回娘娘，奴才要看过陛下才知道具体缘由。那你就随妻儿去医师殿看看，本宫之前派了好几个太医，都查不出问题，还被陛下给杀了。杀了？那你还让我去？这是送命题啊！你只是个小太监，陛下对你应该没防备，查不出缘由，提头来见。奴才这就去。赵无疆跟着青儿来到会议殿，议事殿气势恢宏开，殿内站着一众身穿官服的大臣，龙椅上坐着身材单薄、面容俊美的皇帝轩辕镜。轩辕镜眉头紧锁，脸色阴沉，前脚刚逃离皇后的温柔乡，后脚就踏入皇帝的风暴眼。赵无疆，我太难了，一边是要杀头的皇后，一边是杀太医的皇帝，这宫斗副本开局就是地狱难度啊！银子呢？朕在问你们一遍，云州大灾的赈灾银两呢？啊！陛下国库空虚，户部正在筹措。陛下是有轻重缓急，云州之事容后再说。北境赵将军病倒，当务之急是派独孤大将军镇守边境。臣服役独孤大将军战功卓著，有他在北蛮子，绝不敢来犯陛下三思。独孤大将军乃不二人选。此事事关重大，容朕再想想。诸位爱卿退下。皇上此事迫在眉睫。朕说退下。陛下，奴婢奉皇后之命，带小赵子前来为您诊脉。你就是皇后说的那个小太监？完了，皇帝看我的眼神好凶，不会一眼就看出我是假太监了吧？滚，朕没病。陛下，皇后说了，太医都是庸医，但小赵子是祖传医术，明日夜操劳，龙体受累，娘娘十分担忧。也罢，其他人退下。陛下，请恕奴才冒犯。动作快点，朕还有诸多奏章。赵无疆把脉片刻，原来如此，难怪不宠幸嫔妃，这小皇帝居然也是个女。书接上回，赵无疆一把摸清了皇帝的底细，却也迎来了皇帝的夺命短刃。在这生死攸关的时刻，我们的赵小哥该如何化险为夷？好你个假太监，竟敢！朕要杀了你！陛下三思，杀了我，您这女儿身的秘密可就保不住了。我贱命一条，换您的万里江山，不亏啊！你下流无耻！陛下，刚才是意外，是您先动手的，咱们能不能先冷静谈谈？门外传来独孤明月的声音：陛下，您还在看着吗？快松开！不松，你先发誓，发誓以后不秋后算账，不杀我灭口。朕发誓，绝无戏言。发誓骗人是小狗。朕发誓，骗人是小狗。快放开！赵无疆松手，两人手忙脚乱。进来！一场危机暂时化解，但更大的危机即将来临。皇后亲临，是福是祸？小赵子，陛下的龙体。皇后有心了，小赵子医术不凡，朕已感觉好多了，日后就让他留在朕身边，随时调理。不是吧，阿 Sir， 这是要放在眼皮子底下方便灭口吗？恭喜陛下龙体康复，奴才使命已完成，这就告退。朕说还没好利索，让你留下就留下，抗旨不成。小赵子，皇上需要你，是你的福分。我谢谢您了，皇后娘娘，您这是把我往火坑里推啊！可怜的赵无疆被迫成为了皇帝的贴身太医，而这贴身二字很快就要迎来真正的考验了。赵无疆，你方才为何要对皇后说朕重振雄风？她今晚若来侍寝，朕该如何是好？陛下，难道要我说您不行？朕不管，此事因你而起，你必须给朕解决。我怎么解决？我又不是真男人。我是说，我是太监啊。不，你是。陛下，您想干嘛？若是皇后今晚来了，就由你替朕与她同房。陛下，您疯了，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你不去，朕现在就以欺君之罪诛了你。你去，或许还能活。那陛下，这可是您逼我的，我一点都不想。于是，我们身残志坚的赵公公即将迎来他职业生涯中最艰巨、最刺激，也最幸福的任务，替皇帝侍寝皇后。今夜注定无眠。月上柳梢头，皇后真的来了。赵无疆的替身任务正式开启，独孤明月盛装而来。陛下，臣妾来伺候您安歇了。殿内，轩辕镜迅速吹灭蜡烛，一片漆黑。快，赵无疆，按计划行事。计划哪有什么计划？走一步看一步吧。独孤明月进来了，赵无疆模仿皇帝低沉声音，略显生硬。皇后，朕不喜多言，你无需说话，听从朕的安排即可。赵无疆上前，借着昏暗的灯光，牵着她走向龙床。一夜辛劳，不仅安抚了皇后，更为赵无疆赢得了头功。然而，还没等他喘口气，真正的国家大事已经找上门来。养心殿内，次日，贾十九到来。陛下，北境赵大将军之病，确系南境楼兰蛊术所致。木匣打开，露出狰狞蛊虫。陛下小心，此物凶险。楼兰的蛊为何会出现在北境？未必是勾结，或许是有人想搅乱大夏，坐收渔翁之利。小太监也敢妄议朝政？无妨，赵无疆，你继续说。陛下只需想一想，
若赵大将军倒下，谁最能从中得利？内忧未平，外患又起。这看似繁华的大夏王朝，究竟隐藏着多少阴谋？出涉朝局的赵无疆，又将如何在这漩涡中生存下去？皇帝重振雄风的消息如同长了翅膀，瞬间点燃了整个后宫。那些久旱盼甘霖的妃嫔们，以及他们背后的家族，都坐不住了。御书房里，皇上啊，您宠幸了皇后老臣那2位小孙女儿，您看是不是？皇上，老臣也有一爱女。其他几位尚书纷纷附和。诸位爱卿的意思朕明白了，雨露均沾，朕晓得了。众臣心满意足退下。完了，赵无疆，朕需要你。今晚侍寝的妃子，你选一个。皇上，您总得告诉我他们都是谁，长什么样吧，不然我咋选？萧淑妃，镇南大将军之女，生前封岳不止4两，亲贵人，有着小孙女，娇小羞怯，柳昭仪，有妹儿，美获天成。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赵无疆的随手一番，又将在这后宫掀起怎样的波澜？柳媚儿被蒙着眼引入寝宫，爱妃躺下吧。又是一个不眠之夜。赵无疆同志为了大夏后宫的和谐稳定，为了皇帝陛下的秘密不被揭穿，再次奉献了自己的精力。次日，赵义公清晨，柳媚儿容光焕发。燕儿备上厚礼，本宫要去好好谢谢赵公公。老太监陈公公在一旁补充：娘娘，昨日老奴听闻，皇上翻牌子时是赵公公建议选您的。哦，看来这位赵公公本事不小啊。替皇帝陛下分忧的赵无疆，白天是太监总管，夜晚是宫廷首席体验师，可谓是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但我们的赵小哥可从未忘记自己的目标和危险。太医院后舱里，赵无疆慢悠悠地检查着即将运出宫的药材，王有才在一旁紧张地看着。王仓管，这批货成色不错吗？赵总管放心，都是上等货色规矩，我们董三成立，少不了您的。懂事。不过，赵无疆突然拿起几样特定药材。赵总管这怎么？我亲自检查一下样品不行？行，您随意。赵无疆凭借敏锐的嗅觉和医术，已经锁定了关键药材。他贪财的举动，既是伪装，也是调查。赵无疆仔细检查那几味药材，血腥味，还有这桑叶、铁锈气，果然是用来喂养谷物的。他拿出从蛊虫木匣，刚靠近那桑叶粉末，蛊虫立刻剧烈扭动。太医院、户部，你们到底在宫外养了多少这鬼东西？线索逐渐清晰，一个利用药材运输，在宫外培育蛊虫的阴谋浮出水面。赵无疆决定布下自己的网。嘿嘿，赵总管，您真是威风八面。赵无疆笑着一脚踢开一个装满金银的箱子。替我赵无疆办事，少不了你们的好处。以后在这后宫听到什么、看到什么稀奇事，都可以来告诉我。有用的消息，重重有赏。金钱开道，情报自来。赵无疆深知，在这深宫之中，这些看似卑微的宫女太监，才是最好的眼睛和耳朵。他的情报网开始悄然编织。赵无疆翻阅那本《金刚不坏神功》，萧远山把这秘籍给女儿防身，看来不是凡物，练成了真能刀枪不入。武功、医术、情报、权谋，赵无疆的底牌正在一张张积累。然而，暗处的敌人会给他足够的时间成长吗？就在赵无疆默默积蓄力量时，后宫真正的掌权太监终于坐不住了。赵无疆被2拨人马堵住去路前，太监大总管陈振华的干儿子小黑子带着几十号人，气势汹汹。赵无疆，你这几天风头很盛啊，连咱家都要逼你锋芒了。小黑公公言重了，小人不过是侥幸为皇上办了点事，算你识相。不过咱家提醒你，后宫有后宫的规矩，有些人你得罪不起，以后得了好处都。小人明白，以后定当孝敬公公。忍一时风平浪静，赵无疆深知此时硬拼不明智，但这份羞辱他记下了。宫廷之内暗流汹涌，宫廷之外，一位异域公主的到来又将给赵无疆的生活带来怎样的变数？赵无疆偶遇女扮男装偷跑出来的拜月公主雨轩，她正在一个摊位前对一串劣质琉璃珠爱不释手。小公子，这可是祥瑞之物，独一无二。真的吗？那怎么办？我没带钱。锦衣恶少流氓带着家仆上前调戏。小美人喜欢这珠子，跟哥哥回家，哥哥家里多的是。赵无疆出现，一锭金子砸在摊上。他的钱我给了。流氓恼羞成怒，命家仆动手，披甲2、3瞬间解决。赵无疆拉起雨轩的手离开。喂，你叫什么名字？赵无疆，你呢？我们拜月雨的名字，用你们的话说叫雨璇。一次偶然的街头救美，让赵无疆与这位异国公主结下了不解之缘。喂，你叫什么名字？赵无疆，你呢？我们拜月雨的名字，用你们的话说叫雨璇。一次偶然的街头救美，让赵无疆与这位异国公主结下了不解之缘。赵无疆带着雨轩逛吃，给他讲各种改编的童话故事。白雪公主最后和匹诺曹在一起了吗？小人鱼为什么一直睡不醒？这个嘛，说来话长。两人走在官道上。赵无疆，我们是朋友了，你以后要来找我玩。好。纯真公主的友谊如同阳光照进赵无疆充满算计的生活。然而这份美好持续不了多久，百官青年才俊各显神通，都无法博得冷着脸的雨轩一笑。
快去召赵无疆来。赵无疆匆匆赶到，分开人群，看到赵无疆，瞬间冰融雪消，绽放笑颜，快步迎上。赵无疆，我就知道你会来。全场哗然。拜月使团提出，若无人能让公主倾心，则公主须嫁与皇帝。轩辕镜看向赵无疆，赵无疆微微摇头，轩辕镜却会错意，朗声道：“朕同意此事。”阴差阳错，赵无疆的出现完成了任务，却也将雨轩推向了嫁给皇帝的命运。赵公公调理龙体有方的名声不胫而走，一夜之间，他成了后宫娘娘们眼中的香饽饽。一场围绕赵无疆的争夺战悄然打响，柳媚儿亲自来访，屏退左右。柳媚儿媚眼如丝，压低声音：“赵公公，本宫想请教你，如何才能快速怀上龙子？”赵无疆刚喝进去的茶差点喷出。嗨嗨，娘娘去。柳媚儿塞过一块镶金边的柳家令牌，一点心意，还请公公不吝赐教。赵无疆收起令牌，一脸高深莫测。娘娘问对人了，这怀孕啊，首重情感。情感，天地造化，源于诚心。您对陛下须得无条件配合，听话乖巧，此乃情感之表达。柳媚儿恍然大悟，非常激动。多谢公公解惑。娘娘，成长贯穿生命每个阶段，您一定可以。一顿忽悠猛如虎，赵公公凭借情感论和秘方，成功让柳昭仪深信不疑，感激涕零。柳媚儿刚走，萧淑妃的宫女玉儿和独孤皇后的宫女青儿几乎同时赶到，后面还跟着抬箱子的太监。赵总管，小赵子，我家娘娘有赏。赵无疆被两人拉住，怀里被塞满了令牌、金银和古籍。娘娘说了，让你有空常去。这古籍是老爷萧远山给的，可是宝贝。萧婉君本人也匆匆赶来，看到赵无疆被包围，气得跺脚，又不好发作。赵公公，本宫晚些再来寻你。送礼的队伍排成了长龙，赵无疆瞬间体验到了什么叫众星捧月，而这仅仅是个开始。赵无疆看着堆积如山的赏赐，对围观的太监宫女们大声宣布：“都听着，以后在这后宫，不管你们是哪宫的人，只要听到什么稀奇古怪的消息，来告诉我，一经核实，重重有赏。”金钱开道，情报之网，赵无疆用娘娘们的赏赐，轻松构建起自己的眼线系统。这后宫对他而言，将再无秘密。就在赵无疆忙于构建情报网时，权倾朝野的独孤一鹤向他递来了橄榄枝。这场会面是福是祸？独孤一鹤当众宣布赵无疆受独孤家庇护，震慑众人。无疆啊，皇上对北境之事多有忧虑，你帮老夫递封信给皇上，表明我独孤家的忠心。独孤一鹤将一封信塞入赵无疆袖中。大人放心，小侄定当办妥。只是前大总管陈正华似乎对此事颇为关心，今日还威胁小人。阿福，老管家阿福瞬间出现。老爷，让那个碍眼的陈正华消失，留半条命，让无疆问话。多谢大人。借刀杀人，赵无疆轻描淡写，便借独孤家之力清除了眼前的威胁，并得以追查三叔公死因。赵无疆面对被打断四肢、奄奄一息的陈正华，说：“为何杀我三叔公？”是上面啊！他突然口吐黑血，身体扭曲，瞬间毙命。赵无疆迅速解剖，取出心口蛊虫。楼兰蛊，果然你们是一伙的。线索再次中断于蛊虫，但这更印证了赵无疆的猜测，有一个庞大的势力正利用此物操控宫人。赵无疆将独孤一鹤的信交给轩辕镜，并汇报陈正华之事。楼兰蛊虫早已流入大夏，看来独孤家或许并非勾结外敌之人，敌人藏在更深的水下。皇上，我们需早做防备。赵无疆拿出银针，陛下，请宽衣，臣需在您心口药穴下针，部下禁止，以防万一。你轻点。内忧外患，迷雾重重。赵无疆一边巩固地心，一边追查真凶。原来他贪财好利的伪装，能骗过暗处那双窥视的眼睛吗？树欲静而风不止。赵无疆的迅速崛起，终究引起了幕后黑手的注意，试探与杀机接踵而至。赵无疆再次检查药材，王有才态度明显倨傲。赵总管，规矩你懂，3成立，今日无采购，你就送到宫门即可。王有才塞给赵无疆一个明显分量不足的钱袋，干多少活拿多少钱。赵总管要懂细水长流。王仓管，这数目不对吧？宫外可不比宫内。赵总管，你的身份，呵呵。23。贾23如鬼魅般出现，瞬间扭断了王有才的脖子。清理干净，我们跟上去，看看这批货到底送去哪儿。雷霆手段，赵无疆用王有才的命立威，也终于抓到了追踪药材去向的机会。赵无疆与贾23暗中尾随车队至码头，看到户部小吏接应，将药材装船，
大人是户部的人，太医院、户部守身的真长，走吧，回去。线索指向了朝廷大员，赵无疆知道不能再明察了，必须等待时机。轩辕敬将奏折摔在地上，怒气冲冲。岂有此理！拜月国竟提出如此苛刻的和亲条件，要朕科让物资，简直欺人太甚。鸿胪寺卿李宸虚在一旁唯唯诺诺，主张让步。皇上不可，此例一开，诸国效仿，大夏疆土将被蚕食鲸吞。他一番慷慨陈词，分析利弊，说的李宸虚羞愧低头，轩辕敬连连点头。爱卿所言极是，传朕旨意，拒绝拜月国条件。赵无疆首次在国事上展现锋芒，坚定了皇帝之心。然而，拒绝核心条件也意味着更大的风暴即将来临。他与拜月公主宇轩又将面临怎样的命运？赵无疆受鸿胪寺卿所托，前来探望郁郁寡欢的拜月公主宇轩。赵无疆，你终于来看我了。你脸色不对，近日可感不适？就是闷得慌，见到你就好多了。赵无疆坚持检查，发现他手臂内侧有一条细微的灰线直通心脉。你中毒了，必须立刻解毒。他不由分说，用银针封住毒素，过程中难免肌肤相侵。宇轩俏脸绯红，因为是你，所以都可以。纯真公主的绝对信任让赵无疆倍感压力。这诡谲的宫廷，他必须护他周全。是谁竟能破我子母同心骨，坏我大事？我要你命！下蛊者遭到反噬，赵无疆的医术无意中揪出了潜伏的敌人。赵无疆向轩辕敬汇报公主中毒之事，岂有此理！竟敢在鸿胪寺对公主下毒！查，给朕彻查！陛下息怒，此乃蛊毒，下毒者必是懂行之人。如今打草惊蛇，正好顺藤摸瓜。贾十九领命，暗中调查鸿胪寺人员。公主险遭毒手，幕后黑手竟已渗透到接待外宾的鸿胪寺。赵无疆意识到，敌人的网比想象中更大，敌人按捺不住，再次通过太医院的渠道传递消息。这一次，赵无疆决定将计就计。太监小黑子悄无声息地塞给赵无疆一张纸条：赵总管，大人吩咐，今日午时，太医院后舱，枸杞子。知道了。鱼儿上钩了，幕后势力终于主动联系赵无疆这个新合伙人。赵无疆赴约，见到幕后主使之一，太医院院长孙义苦。赵总管，以后太医院有些特殊药材需要运出宫外保存，还望您行个方便。3成立。赵总管爽快，只要药材能平安运出，钱不是问题。赵无疆成功打入敌人内部，但他明白这3成立背后是滔天的罪证与杀机。赵无疆将从太医院顺手拿来的几种特殊药材摆在桌上。23，记住这几味药，他们每次大量运出的就是这些，还有他们采购入库的是一种带有血腥气的桑叶。老奴明白，大人是想放长线钓大鱼。不，我只是想看看他们用这些药材和桑叶在外面养了多少害人的蛊虫。一条利用太医院和户部渠道在宫外培育蛊虫的链条逐渐清晰，赵无疆的网也开始悄然收紧。身处漩涡中心，赵无疆深知医术与智谋虽重要，但强大的武力才是最后的保命符。赵无疆在烛光下潜心研究金刚不坏神功，这秘籍果然不凡，按照此法修炼，气血旺盛，筋骨似有雷鸣。他尝试运功，皮肤隐隐泛起一丝光泽。穿越者的天赋加上顶级功法，赵无疆的武道进展一日千里。赵无疆暗中练习功法，拿一块青石试手。不错，虽然离刀枪不入还远，但对付几个小毛贼绰绰有余了。出具武力，让赵无疆在这危机四伏的宫廷中，终于有了一丝自保的本钱。轩辕敬与赵无疆商讨如何应对日益紧张的北境局势和朝中独孤一派的压力。独孤一贺虽表态忠心，但其势大，朕终究难以安心。陛下，赌不如输，既然独孤家势好，陛下何不顺势而为，施以恩宠，同时扶持其他势力，加以制衡？你是说，比如多宠幸几位非独孤派系的妃嫔，柳昭仪、萧淑妃背后可都站着朝中重臣，最后辛苦的还不是你？为国分忧，义不容辞。为了平衡朝局，赵无疆牺牲小我，成全大我的夜晚变得更加忙碌了，而这辛苦似乎也成了他巩固地位的特殊方式。大人，您看这剑客，老奴在他剑上感受到蒙玉杀气，说不定是天下剑榜16的走镖人李佐。天下剑榜排行16很强吗？非常强，只是听说他早年走镖，怎么会落魄到这个地步？老奴的老伙计里有剑榜的，这李佐的剑当年在江湖上很有名。死了娘还敢拿剑对着本少，要么从本少胯下钻过去，不然把你妹妹借我玩2天，我就赏你钱赠你娘。你别太过分！赵无疆突然冲出，拳头砸向流氓。敢打我，给我打断他手脚！一群宵小之辈也敢伤我家大人！我错了，我错了，
饶过我吧。我买下你的剑，1000两。兄台，1000两太多了。走镖人李左的剑可不只值1000两。你已为钱所困，难道想再让家人受委屈？多谢兄台，待我处理好家事，庇护你左右千日。剑是我买的，现在送你。赵兄大恩，元正铭记，我会爱寻你。赵无疆的暗中调查似乎触动了某些敏感的神经，一直潜伏的危机开始显露出狰狞的一面。赵无疆例行检查药材，突然，他怀中被银针封印的蛊虫木匣剧烈震动起来。不好，附近有大量同源蛊虫被激活了。他顺着感应望去，只见几个新入宫的小太监眼神呆滞，动作僵硬地走向库房深处。蛊虫间的共鸣暴露了隐藏在宫中的其他载体。赵无疆意识到对方的行动加快了。赵无疆向轩辕镜紧急汇报：陛下，宫内潜伏的蛊虫可能不止陈振华一例。今日臣感应到多处异常，恐怕有人想利用蛊虫制造混乱。他们想做什么？不知道，但必须在他们发动前找出所有被寄生者。敌暗我明，一场清除宫内蛊虫的暗战悄然展开。赵无疆于甲23案中制服了一个被蛊虫控制的小太监。赵无疆用银针逼出蛊虫，这种控制力背后之人就在京城。大人是否需要老奴？不急，打草惊蛇反而不好，先把这些钉子都拔掉。蛊虫危机如同大摩克利斯之剑悬在头顶。赵无疆的清除行动能赶在阴谋爆发之前吗？后宫的女人没有一个是简单的。柳媚儿在得到恩宠后，对赵无疆的好奇与日俱增。柳媚儿设宴单独招待赵无疆。赵公公，本宫一直很好奇，你真的只是个太监吗？娘娘说笑了，奴才自然是太监。可那晚皇上的某些习惯与本宫所知略有不同呢。致命的试探，柳媚儿凭借女人的直觉，似乎察觉到了什么。赵无疆将柳媚儿拉到无人处。娘娘到底想说什么？赵无疆，明人不说暗话，我知道你有秘密，我也有我的野心，我们可以合作。合作？你助我顾宠，诞下龙子，我柳家便是你在朝中的助力。一场各取所需的交易在御花园的阴影下达成。后宫的盟友+1。赵无疆向轩辕镜汇报与柳媚儿的结盟。你倒是会借力打力，柳着那个老狐狸，若能通过柳媚儿稳住，倒也是件好事。陛下圣明，多一个朋友总比多一个敌人好。赵无疆的棋局上又多了一枚重要的棋子，而这盘棋正变得越来越复杂。深知钱财重要的赵无疆开始将手伸向宫外，他的商业帝国悄然萌芽。赵无疆抛出几个现代营销概念和改良的商品配方。按照这个方法，加上我的独门配方，保证你们的生意能碾压同行。公子大才，若能成事，利润我们按约定分成。穿越者的知识降维打击，即将在京城的商界掀起波澜。赵无疆看着手中第一笔可观的分红银票，23用这些钱在京郊悄悄买下一处庄园，要隐蔽，地方大些。大人试想，狡兔上有3窟，我们需要一个宫外的据点，未来或许能派上大用场。赵无疆的布局从不局限于眼前，宫外的基地开始筹建。赵无疆偶然透露了一点关于即将实施的某项朝廷政策的风声。刘万山如获至宝，感激涕零。多谢赵总管提点，下官感激不尽，日后必有厚报。刘大人客气了，互相照应而已。用无关紧要的信息换取实权官员的人情，赵无疆的关系网正从宫内延伸到宫外。就在赵无疆多线操作之时，他曾经种下的善因即将结出善果。赵无疆再次遇到李元正，他安葬母亲后，带着弟妹回到京城，开了家小武馆，却再次受到地痞骚扰。你们不要欺人太甚。李馆主，这条街的规矩，保护费一文不能少。赵无疆出现，亮出太监总管腰牌。滚！再让本总管看到你们骚扰李馆主，打断你们的腿。地痞们认出赵无疆，连滚带爬逃走。权势有时候比剑更好用。赵兄又一次承蒙相助，元正无以为报。李兄不必多礼，我正好有事想请你帮忙。赵兄但说无妨，刀山火海，元正绝不推辞。我想请你暗中帮我训练一批人手，不需要武功多高，但要绝对忠诚机灵。好，此事包在我身上。天下剑榜第16的走镖人李左，正式成为赵无疆隐藏在宫外的利剑与盾牌。赵无疆视察李元正初步训练出来的10几个少年。不错，李兄，这些人就交给你了，所需用度我会定期送来。赵兄放心，属于赵无疆的私人武装力量初具雏形。这张暗处的牌将在未来起到关键作用。幕后黑手似乎察觉到了赵无疆的威胁，新一轮的试探与杀局悄然布下。小黑子再次传来密信，要求赵无疆在下次运送药材时协助将一批特殊物品夹带出宫。赵无疆看着密信冷笑，终于忍不住要动用这条线运送更重要的东西了。他将计就计，回复同意。
机会来了，赵无疆决定利用这次机会揪出幕后的大鱼。赵无疆与贾二三、李元正布置行动，这次他们运送的绝非普通药材。二三，你带龙隐卫的高手暗中跟踪，务必找到他们的老巢。李兄，你带人在外围接应，防止意外。是。一张无形的大网为幕后黑手悄然张开。车队在夜幕中行驶，进入一座看似普通的庄园。贾二三等人暗中潜入。大人，庄园内有大量被蛊虫控制的人，还有许多孩童。他们竟然用活人，特别是孩童来培育更感人的蛊虫。畜生！敌人的残忍超出了想象。赵无疆的怒火被彻底点燃，一场解救与剿灭行动迫在眉睫。面对如此丧尽天良的恶行，赵无疆决定不再隐忍，雷霆出击。赵无疆将发现告知轩辕镜，轩辕镜拍案而起，龙颜震怒：岂有此理！竟敢在我大夏京城脚下行此禽兽不如之事！赵无疆，朕准你调动必要人手，给朕端了那个魔窟。臣领旨。有了皇帝的正式授权，赵无疆终于可以放开手脚，大干一场。赵无疆、贾二三带领部分龙隐卫，李元正带领武馆好手将庄园团烫围住。赵无疆眼神冰冷：行动！反抗者格杀勿论，优先解救被关押的孩童和百姓。正义的铁拳狠狠砸向了这处魔窟。庄园内守卫森严，还有不少被蛊虫控制的死士，战斗激烈。李元正剑光如龙，斩杀一名死士。赵兄这边，大人找到关押孩童的地牢了。赵无疆亲自冲入地牢，解救出数十名面黄肌瘦、眼神惊恐的孩童。赵无疆抱起一个虚弱的孩子，声音沙哑：别怕，叔叔带你们回家。刀光剑影中，人性的光辉在闪耀。赵无疆的这次行动不仅打击了敌人，更挽救了无数无辜的生命。赵无疆在庄园密室内找到了一些未来得及销毁的信件和账本。赵无疆翻阅账本，眼神锐利。资金来源竟然与江南的几个大商会有关，还有几笔来自宫内。新的线索指向了更庞大的利益集团和宫内的某个高位者。赵无疆向轩辕镜汇报战果和发现的新线索。江南商会、宫内，看来朕的身边真的睡着一头吃人的猛虎。陛下，敌暗我明，我们需更加小心。这些线索需从长计议。对手的强大与隐秘超出了预期，未来的斗争将更加艰巨。被解救的孩童暂时安置于此。赵无疆看着他们：赵兄，这些孩子无家可归的，就留在这里吧。请先生教他们读书识字，愿意学武的，你也可酌情传授。他们或许会成为我们未来的新鲜血液。一念之善，或许会在未来为赵无疆带来意想不到的回报。他与幕后黑手的较量进入了一个新的阶段。宫外的商业布局初步成功，赵无疆的现代知识开始在这个时代发光发热。接下来，我们要成立大夏商会，整合资源，统一标准。我出技术和营销方案，你们负责生产和销售，利润按股分红。赵公子的会员制、预售、连锁经营真是闻所未闻，妙啊！穿越者的商业思维降维打击，一个商业帝国雏形出现。赵无疆向轩辕镜汇报商业计划。你弄这些商贾之事，所图为何？陛下，钱财可养情报网，可募私兵，关键时刻还能充作军饷，且商会遍布各地，本身就是最好的眼线。还是你想的长远。赵无疆的布局每一步都暗含深意。酒楼开业，生意火爆，新颖的服务模式和菜品引起轰动。这个赵无疆早能给人惊喜，告诉媚儿务必与他维持好关系。赵无疆的影响力通过商业网络悄然渗透到朝堂大员的视野中。赵无疆深知科技才是第一生产力，他开始将一些简单的现代技术引入这个时代。赵无疆指导工匠改良造纸术和印刷术，老工匠看着新造出的洁白纸张和清晰的印刷品，激动的老泪纵横。神迹，此乃神迹啊！赵公子真乃神人也。此法可大幅降低书籍成本，让更多寒门学子读得起书。知识垄断的壁垒被赵无疆撬开了一道缝隙。赵无疆向老农推广堆肥技术和新式屈原犁。这里省力太多，这肥力也太足了。赵大人，您真是活菩萨。农业技术的改良意味着更多的粮食和更稳定的民心。赵无疆将新造的纸张和书籍以及黄庄增产的报告呈给轩辕镜。好，赵无疆，你立下大功了，此乃利在千秋之事。陛下，知识普及，农业增产，方是强国之本。赵无疆正在用他的方式，潜移默化地改变着这个王朝的根基。后宫眼线商会网络龙隐卫李元正的江湖关系，赵无疆的情报网开始显现威力。
大人，江南商会那边传来消息，他们在大量收购硝石和硫磺。总管永巷的张嬷嬷最近和宫外一个香料商人接触频繁。赵兄，江湖上有几个邪道高手，近日秘密入京。硝石、硫磺、香料，邪道高手，他们想制造混乱，还是刺杀？碎片化的信息在赵无疆脑中拼凑，一个更大的阴谋隐约浮现。你的意思是，他们可能要在这个万寿节上动手？极有可能，届时人员混杂，是最好时机。一场针对皇帝的阴谋被赵无疆提前预警。李兄，你带人混入江湖人士中，盯紧那些邪道高手。2、3，龙隐卫重点布防这几处关键位置。宫内，我会让眼线们盯紧所有可疑之人。一张天罗地网悄然撒下，只等鱼儿上钩。赵无疆要与幕后黑手在万寿节上正面较量。万寿节至，普天同庆，皇宫张灯结彩，宾客如云。欢庆的气氛下，暗流汹涌。轩辕镜高坐龙椅，接受百官和使臣朝贺。赵无疆作为进士，立于不远处，眼神锐利地扫视全场。臣妾恭祝陛下万寿无疆。柳媚儿、萧婉君等妃嫔纷纷贺寿。拜月公主雨轩眼神不时瞟向赵无疆，带着担忧。盛宴之下，杀机四伏。一名舞姬的表演格外引人注目，水袖翻飞，渐渐靠近玉座。赵无疆眼神一凝，对贾23使了个眼色，小心那个舞姬。突然弹出淬毒的暗器，同时舞姬水袖中寒光一闪，直刺轩辕镜。有刺客护驾，刺杀如期而至。贾23瞬间挡住暗器，与刺客战作一团。李元正见光一闪，拦住刺客。赵无疆并未慌乱，目光锁定一个试图趁乱靠近玉座的官员。王侍郎，你要去哪里？那官员脸色一变，突然朝外边使了个眼色。真正的杀招往往隐藏在混乱之下。刺耳的哨声响起，更可怕的危机爆发了。哨声响起，人群中突然有10几名官员和侍卫眼神变得呆滞，面露狰狞，不顾一切地冲向轩辕镜。杀！蛊虫，他们竟然控制了这么多人。幕后黑手终于动用了他的王牌，大规模蛊虫控人。赵无疆早有准备，迅速从怀中掏出多个小药瓶砸向地面，药粉弥漫。屏住呼吸，此药可暂时抑制蛊虫活性。同时，他银针连发，精准射向那些被控制者的穴位，使其暂时麻痹。赵无疆的医术和准备成了扭转局面的关键。刺客很快被龙隐卫和李元正等人制服。追哨的王侍郎见失败，欲咬毒自尽，被贾23卸掉下巴。大人，倭寇已拿下。想死没那么容易，你会开口的。陛下，刺客已基本清除，请陛下移驾安全之处。轩辕镜看着一片狼藉的会场和镇定自若的赵无疆，眼神复杂。摆驾回养心殿，此处交由赵无疆全权处理。万寿节惊魂，赵无疆居功至伟，他的能力和忠诚再次得到了皇帝的绝对信任，而倭寇的擒获意味着真相即将大白。王侍郎成了揭开谜底的关键，赵无疆亲自审讯。王侍郎被特殊刑具固定，赵无疆把玩着银针。王大人，是你自己说，还是我帮你回忆？哼，要杀要剐，悉听尊便。赵无疆一针扎下，这针会让你感觉有万蚁噬心，但意识会格外清醒。王侍郎很快冷汗直流，面容扭曲。说吧，你的上线是谁？最终的主子又是谁？医术有时也是最好的刑讯手段。赵无疆汇报审讯结果。陛下，王侍郎招供，他的直接上线是兵部孙尚书，而他们效忠的对象自称皇天之主，似乎是一个隐秘的组织。兵部尚书竟是朕的肱骨之臣，皇天之主，他们想改天换地吗？其心可诛。陛下，如今敌我已明，该收网了。矛头直指朝廷重臣和一个庞大的神秘组织。赵无疆与心腹们开会，孙尚书位高权重，没有铁证不能动他。我们需要找到他与皇天之主联系的直接证据，以及他们培育蛊虫的核心基地。老奴这就加派人手，严密监视孙府。江湖上我也会留意皇天相关的消息。最后的决战即将拉开序幕，赵无疆的目光锁定了兵部孙尚书，针对孙尚书的调查悄然展开，而老狐狸似乎也察觉到了危险。王侍郎失手，赵无疆那个阉人必定会顺藤摸瓜，我们必须提前启动换日计划。大人是否太过仓促？不能再等了，趁皇帝还未完全掌控局势，搏一把。狗急跳墙，孙尚书决定提前发动政变。赵无疆通过眼线得知孙府异动。陛下，这几天孙府近日人员进出频繁，且与京畿大营的几位将领秘密接触，我觉得他们这回恐怕要狗急跳墙了。朕倒要看看他们能翻起什么浪花。京畿大营的虎符早在朕手中。轩辕镜并非毫无准备，他早已暗中布局。赵无疆调整部署，通知李元正，让他的人密切关注京城各处城门和要道。2、3，龙隐卫重点监控孙府和京畿大营的动向，宫内加强戒备，尤其是陛下和皇后等人的安全。一张更大的网悄然收紧，只等叛军露出獠牙。
叛军与守卫皇宫的禁军爆发激战，清军侧，阻掩党，杀进去，永立新军，保护皇宫。叛军休想踏入一步。宫门成了叛军与忠臣的第一道生死线。部分叛军和死士突破外围，杀到养心殿。朕就在此，看谁敢弑君。陛下别担心，有臣在。甲二三，李元正分别带领龙隐卫和武馆好手与叛军死士激战，养心殿前成了最终的决战之地。赵无疆首次在公开场合展现他修炼金刚不坏神功的成果。一名叛军高手突破防线，刀砍向赵无疆。赵无疆不闪不避，运起功法，皮肤泛起股铜色。当金属交击声，刀竟被弹开，叛军高手目瞪口呆。怎么可能？赵无疆一剑结果对方，对震惊的轩辕竟咧嘴一笑。陛下，奴才这身硬功还行吧？金刚不坏，初显神威。赵无疆的神勇表现极大鼓舞了士气，而忠于皇帝的援军也及时赶到，京畿大营主力在虎符调遣下入城平叛，与萧峰的禁军里应外合。奉陛下令，平定叛乱，降者不杀。叛军瞬间溃败，大势已去，叛军土崩瓦解，已是深夜，人群散去。赵无疆凑到女帝身边，嘿嘿，殿下，我做那么好，是不是该有奖励？你且提。孙尚书见失败，在书房内点燃大火，欲毁证据并自焚。赵无疆不知何时出现在他身后，突然冷不丁开口：“孙大人这是打算自焚？那么你们的皇天之主同意了吗？”孙尚书立马被制定住身体。赵无疆看着他惨白的脸，得意的笑出声。孙尚书被刺激到，立马破口大骂：“该死的阉人，你侯不长久！”赵无疆不再理会。事已至此，主犯落网，至关重要的物证也被部分抢救出来。赵无疆护驾有功，洞察先机，剿灭叛党，居功至伟，擢升为司礼监掌印太监，总领内廷，赏黄金万两，京郊皇庄一座。臣谢主隆恩。经此一役，赵无疆权势达到顶峰，成为内廷第一人。然而，皇天之主依旧隐匿幕后，新的挑战仍在继续。叛乱平定，朝堂肃清，但皇天之主和楼兰古树的源头仍迷雾重重。养心殿里，赵无疆有事和女帝商讨。陛下海外蓬莱之地，以及一种名为神血之物，皇天之主似乎与海外势力有勾结，而楼兰古国的覆灭也可能与此有关。海外蓬莱神血，看来这潭水比我们想的更深。线索指向了茫茫大海之外，一个新的谜团等待揭开。说干就干，赵无疆喊来了人。赵哥，这么晚了，有什么急事吗？对呀，赵兄，我们需要船，需要熟悉航海的人。皇天之主和古树的根源恐怕就在海外。原来如此，我倒是认识一些长袍海帽的商人，或许能帮上忙。赵无疆的目光投向了更广阔的世界。好啊，你立刻喊来。夜色中，赵无疆站在皇宫高处，俯瞰京城。三叔公的仇算报了一半，但这皇天之主，这海外之谜，我的路还很长。内廷权宦，皇帝心腹，商业巨子，江湖魁首，这些都是他，又都不是他。赵无疆的故事远未结束，新的征程通向星辰大海。陛下有密旨，这咱家筹建一支远洋船队，图纸、工匠、物料，漕运衙门需全力配合。赵公公有命，下官自当尽力。只是这能抗风浪的远洋海船，造价不菲，工期也长。钱不是问题，工期必须缩短。3个月内，咱家要建到第一艘能下水的宝船。全是金钱，赵无疆的远洋计划高速启动。妙啊！如此设计，航速更快，抗沉性更佳。赵公公真乃神人！抓紧建造，若有成效，重重有赏。全是穿越者的知识，再次点亮科技术。赵无疆在养心殿向轩辕镜汇报进展。海外虚无缥缈，投入如此巨大，值得吗？陛下，海外有高产作物，可解大夏饥馑；有稀有矿产，可强军械；更有未知疆域，若能打通航路，利在千秋。且皇天线索指向海外，不得不查。也罢，朕信你，放手去做吧。皇帝的全力支持，让赵无疆的海外探索之路更加顺畅。赵无疆筹建远洋船队的消息不胫而走，各方势力反应不一。赵无疆此计所图甚大，海外若能成功，其势将更难遏制。让我们的人也想办法参与进去，分一杯羹。老牌权贵试图在新的蛋糕中抢占份额。告诉父亲，想办法派几个家族的得力人手加入赵无疆的船队，这是个机会。后宫盟友亦想借船出海。赵无疆接见毛遂自荐的能人异士，精通数算天文的老学者，曾随商船到过南洋的通译，身手矫健的退役水师官兵等。此去海外，风险与机遇并存，诸位敢为人先。赵某敬佩，待遇从优，若有发现，另有重赏。
一支汇聚了航海、语言、勘探人才的队伍初步成型，远征的拼图逐渐完整。在筹备船队的同时，赵吴江对江南那些资助黄天的商会发动了经济战。赵吴江派去的商业代表利用更先进的纺织技术和营销手段，低价倾销优质丝绸，迅速抢占市场。江南商会会长看着堆积如山的滞销货物，愁容满面。这大夏商会的丝绸为何机油价连季起？我们的老主顾都被抢走了。降维打击让传统商会毫无还手之力。赵吴江通过朝廷关系拿到了新的盐引，并利用商会网络以更低价格、更高效配送销售官盐。他们不讲规矩，这让我们怎么活？赵吴江用合法的商业手段挤压着敌对商会的生存空间。户部尚书在养心殿汇报：陛下，近日盐丝税收大增，民间物价反而平稳，实乃奇事。轩辕敬看向一旁老神在在的赵吴江，了然一笑，皆是赵爱卿大夏商会职工，为陛下分忧而已，同时也能让那些依附皇天的商会尝尝断炊的滋味。一手硬军事清查，一手软经济打压，赵吴江双管齐下，不断削弱着皇天的根基。外部打压见效，黄天势力狗急跳墙，意图反扑，而赵吴江的团队内部也需清除隐患。大人，江南传来密报，黄天残余势力正在暗中集结，疑似与东海海盗勾结，目标可能指向我们的船队或京城。果然坐不住了，加强戒备，等他们来。敌人即将出招，赵吴江严阵以待。李元正擒住一名试图混入船队的细作。赵兄，此人身上搜出了这个。地上一枚刻有黄天的令牌。黄天的手伸得真长，拖下去，好好招待，问出同党。内部的钉子被一一拔出，确保船队纯洁。赵吴江召开核心会议，船队即将下水，敌人必然作乱。李兄，你负责船队及港口安全。2、3，龙隐卫盯紧京城内外动静，宫内我亲自坐镇，此乃关键一战，诸军务必小心。是。山雨欲来风满楼，决战的气氛日益浓重。第一艘巨型宝船破浪号竣工下水，万众瞩目。轩辕敬亲自到场观礼，赵吴江陪同在侧。如此巨舰，真乃国之利器。此船必将为我大夏开辟新天地。仪式顺利进行，人群欢呼大夏的海洋时代从此开启。李元正在现场发现可疑人员，低声对下属说：“注意3点钟方向那几个商人，眼神不对，盯紧他们。”同时，甲23也传来消息，发现几股江湖人士和疑似海盗装扮的人混入港口。敌人果然选择了在这个重要时刻发动袭击。人群逐渐散去，潜伏的敌人开始向宝川和皇室成员所在的高台靠近。陛下，鱼儿上钩了，请按计划一步。交给你了。陷阱已布好，只待收网。一场围绕宝船的攻防战即将爆发，而敌人的獠牙也终于显露。港口船上杀机四伏，伪装成苦工的敌人突然发难，攻击守卫，试图纵火摧毁泊位上的其他船只。有敌袭，保护船只。李元正带人及时赶到，剑光闪烁，拦住纵火者。先回船，问过我的剑没有？第一波佯攻被成功拦截，另一伙精锐敌人身手矫健，突破外围警戒，直扑破浪号，夺船或毁掉它。此路不通。第3波敌人目标直指尚未离开的皇帝轩辕敬，数名高手前行现身，并找到皇帝轩辕敬。赵吴江站在轩辕敬前面，看着下面鬼鬼祟祟的身影，嘴角微翘。等的就是你。他抬手打出信号，四周瞬间亮起无数伏兵四起，螳螂捕蝉，黄雀在后。赵吴江的反包围网瞬间收拢。龙隐卫、武馆好手与刺客死士混战，赵吴江亲自出手，金刚不坏神功护体，寻常刀剑难伤，如虎入羊群。他不是太监吗？怎么武功如此高强？谁规定太监不能会武功？赵公公武力全开，震惊全场混战中，赵吴江盯上了一个指挥若定的黑袍人，正是此次行动的负责人。擒贼先擒王。黑袍人武功不弱，但与赵吴江对了几掌后，气血翻涌，心中大骇：这留下吧。黑袍人腿部一麻，栽倒在地，被生擒一条真正的大鱼，落网了。赵兄，港口敌人已肃清，船只无恙。大人，来袭之敌，除被俘者，皆已伏诛。把他带下去，好好审问。我要知道黄天在海外的据点，以及神血到底是什么。港口保卫战大获全胜，不仅保住了宝船，更抓到了关键人物。通往海外真相的大门被撬开了一道缝隙。黑袍人的嘴比王侍郎硬得多，但在赵吴江的医术和龙隐卫的手段下，最终还是开了口。黑袍人浑身颤抖，精神濒临崩溃。
我说，海外东海之外有3仙山蓬莱、方丈、瀛洲，圣主就在蓬莱。神血是圣主赐下的神物，能激发人体潜能，但有缺陷。什么缺陷？蛊虫和神血有什么关系？海图呢？离开神血会生不如死，蛊虫是培育神血的媒介，海图在我住处暗格。惊人的真相被揭开，海外蓬莱、神血、蛊虫三者紧密相关。根据口供，找到了一张绘制精细的航海图，上面标注了通往蓬莱的航线，以及几处危险海域和补给点。太好了，有了此图，远征成功率大增，通往神秘蓬莱的钥匙到手了。赵无疆汇报审讯结果和海图。依赖神血激发潜能，这听起来像是某种邪门的控制手段和药物。如此看来，这黄天之主所图非小，其危害更甚。陛下，臣请命待船队准备充分，即刻出海直捣黄龙。准，但务必准备万全，朕等已凯旋。远征蓬莱提上日程，最终的谜底似乎就在那海外仙山之中。远航在即，各方势力都以自己的方式为赵无疆送行。轩辕镜赐下尚方宝剑，见此剑如朕亲临，海外之事可由爱卿临机决断。赵无疆郑重接过，臣定不辱命。皇帝给予了最大的信任和权限。独孤明月递上一个平安符，眼神复杂。小赵子此行凶险，务必平安归来。赵无疆收起平安符，娘娘放心，奴才命令。一份来自皇后的牵挂。柳妹送上珍稀药材，赵公公保重身子。萧婉君送上精良软甲，刀剑无眼，穿着防身。拜月公主雨轩红着眼圈，塞给她一个亲手绣的香囊。赵无疆，你一定要回来，我等你给我讲新的故事。赵无疆一一收下，心中微暖。多谢各位娘娘，公主挂念。红颜们的关心汇聚成温暖的动力。李元正、贾二三及核心人员齐聚。此次远征归期未定，李兄，京城和商会就拜托你了。二三，你挑选一批龙影为好手，随我出海，定不负所托，誓死追随。定不负所托，誓死追随。一切准备就绪，庞大的远洋船队即将扬帆起航，驶向未知的蓬莱。旌旗招展，人山人海。轩辕尽率领文武百官亲自到港口送行。吉时已到，扬帆起航。赵无疆站在破浪号船头，向着岸边的皇帝和众人拱手告别，祝赵公公旗开得胜，扬我国威。承载着大夏国运与希望的船队缓缓驶离港口，走向广阔无垠的大海。船队按照海图航行，起初风平浪静。赵公，风向顺利，航向无误。赵无疆点头，看着蔚蓝的大海，心潮澎湃。传令各船保持队形，注意警戒。未知的航程既充满机遇，也隐藏着无数危险。蓬莱、黄天之主、神血、三叔公，好棘手。但是无论敌人是谁，无论前方有何艰难险阻，不管付出什么代价，我赵无疆发誓，我定会查明一切，为您报仇，不死不休。赵无疆的目光望向深邃的星空和远方漆黑的海平面，星辰指引方向，勇气照亮航程。赵无疆的海外冒险史诗已经正式拉开帷幕，前方等待他的将是风暴、暗礁、未知的大陆、诡异的敌人，以及他最终想要寻求的复仇和真相。驶离近海的船队首次遭遇了大自然的威严，狂暴的风浪，天空阴沉，巨浪如山，船只剧烈颠簸，航海官紧握舵轮，大喊：稳住！是风暴！各船收紧船帆，固定货物。一个巨浪打上破浪号甲板，几名水手险些被这些恐怖的巨浪卷走。赵无疆急忙运功稳住下盘。贾二三带人加固重要物资，其他人听从航海官指挥。大自然的考验比任何敌人都更加无情。随行的学者和通译面色苍白，惶恐不已。赵公公，老夫怕是不行了。哥，我们这次不会凶多吉少吧？坚持住，我们一定能闯过小风浪的。他安抚众人，稳定军心。危难时刻，赵无疆不仅是领袖，更是大家的精神支柱。风浪渐息，海面恢复平静，阳光穿透云层。船队虽有损伤，但主体完好。水手们劫后余生，欢呼我们闯过来了。赵无疆站在船头，看着远方，清点损失，修复船只，大家这次应对很不错，但是真正的冒险也才刚刚开始。经历风暴洗礼的船队更加坚韧，而远方的海平面上出现了一片未知的陆地轮廓。未知的陆地是机遇还是陷阱？船队在一处天然海湾下锚，赵无疆带领一队精锐乘小艇登陆。赵兄，此地植被茂密，与中原大不相同，需小心毒虫猛兽。大人，林中似有动静。突然，林中射出几支吹箭，刚刚登陆，便遭遇了热情的欢迎仪式。
一群皮肤黝黑、身着草裙、画着油彩的土著居民从林中冲出，手持简陋武器，充满敌意。土著首领叽里呱啦说着一堆听不懂的语言，表情凶狠。通译努力分辨，大人，他们似乎把我们当成了入侵者，在警告我们离开。赵无疆示意众人从掏出准备好的玻璃珠，面带微笑，缓缓上前。我们没有恶意，是朋友。看到闪亮的玻璃珠和土著们的敌意稍减，好奇的打量穿越者的神器玻璃珠，再次发挥外交作用。赵兄，看这些脚印，不属于那些土著，更整齐，像是训练有素，有淡淡的血腥味和香料混合的气味。岛上隐藏着另一股势力。众人潜伏在山谷入口的密林中，看到山谷内有一处石头垒砌的祭坛，一群穿着与土著迥异、戴着诡异面具的人正在举行仪式。他们围着一口冒着气泡的大锅，锅中翻滚着暗红色的粘稠液体，气味刺鼻。面具祭司高举双手，吟唱着古怪的调子。奉献于我主，赐予神血。几名眼神呆滞的土著或被掳来的人被强行灌下那神血液体，随即身体剧烈抽搐，有的爆体而亡，有的则变得力大无穷，但眼神更加狂乱。我天，赵兄，这是……嘘，小声。神血是他们在培育和控制神血，这里果然是皇天的一个海外据点。终于找到了神血的源头之一，以及它可怕的真面目。几人果断退回临时营地。敌人数量不明，且有被神血控制的怪物，不宜强攻。那么，赵兄，我有一计谋。且说，我们可以先联系那些被压迫的土著，让他们能成为我们的助力。老奴可先去抓个舌头回来，问清内部情况。好，双管齐下，廉政去接触土著，23去抓人，我们里应外合，端掉这个据点。正义的拳头即将砸向这处海外的毒瘤，一场岛屿攻防战即将打响。李元正凭借高超的武艺，成功说服了饱受压迫的土著部落联合。土著首领愤怒的叽里呱啦，通过通译转达。首领说，那些穿黑袍戴面具的恶魔抓走了他们很多族人，用于邪恶的仪式。他们愿意帮助我们攻打恶魔。告诉我们他们的布防弱点，事成之后，我们帮你们重建家园，并留下武器让你们自保。拥有了熟悉地形的本地向导胜算大增。是叶甲23抓回一个据点外围的巡逻人员。大人，问清楚了，据点内约有100名核心教徒，还有几十个被神血控制的怪物。祭坛下的地穴是核心，可能有更多秘密。今夜子时行动，李兄带武馆好手和土著战士解决外围守卫和怪物，23带龙影卫直扑地穴，摧毁祭坛和神血原料。我亲自去会会那个祭司。清剿行动开始。夜色中，联合部队悄无声息地摸掉哨兵，潜入山谷。李元正剑光闪动，斩杀一名失控的神血怪物。作战速决，甲23带领龙影卫冲入的穴，与守卫激战。赵无疆则直奔祭坛，对上了闻讯赶来的面具祭司。亵渎神迹者罪。决战在海外孤岛的祭坛上爆发，赵无疆 vs 黄天祭司。赵无疆追面具祭司到祭坛旁，面具祭司实力不俗，似乎也服用过不完全的神血，力量奇大，招式诡异。赵无疆运转金刚不坏神功，应接祭司一拳，身形微晃，力量不错，可惜华而不实。狂妄，感受神血之力吧。两人拳来脚往，气劲四溢。赵无疆发现对方力量虽大，但招式衔接生硬，似乎神智受影响。赵无疆看准破绽，一指点中祭司穴道：“你这力量代价不小吧？”医术与武学的结合，让赵无疆总能找到对手的弱点，然后将其击败。赵无疆揭开祭司面具，露出一张扭曲的女人脸庞。黄天之主是谁？蓬莱总部在哪里？神血的完整配方和解除方法是什么？嘿嘿，圣主无所不能，你们都会成为神血的养料。突然口吐黑血，气绝身亡。心口钻出一条更大的蛊虫，被赵无疆一剑斩灭。又是蛊虫控心，线索又断了。不过至少捣毁了一个重要据点。岛屿之战胜利，但核心谜团依旧。赵无疆从缴获的物品中找到了一张指向更深远海域的、更精确的海图。打败祭司后，赵无疆和甲23在地穴深处发现了大量培育中的蛊虫和一些正在配置的神血原料，以及许多被关押的来自不同地方的人。摧毁所有蛊虫和原料，解救被关押的人。龙影卫迅速行动，砸毁器皿，放出被关押者。罪恶的源头被彻底捣毁。在土著朋友的帮助下，船队修复完毕，补充了淡水和新奇的食物，带着新的海图，船队再次起航，驶向茫茫深海，告别岛屿。土著首领带着族人依依不舍地送行，送上各种礼物。首领祝我们一路顺风，希望我们还能回来。赵无疆回赠了大量实用的铁器、种子和一本简单的图画农书。
告诉他们我们会记住朋友，这些希望能帮到他们。友谊的种子播撒在了海外孤岛，船队按照新海图驶向更深更蓝的海域。天气变幻莫测，时而晴空万里，时而迷雾重重，航海官忧心忡忡。赵公，前方海域据海图标注，常有怪异磁场，罗盘时有失灵。赵无疆看着天空和海水，靠星辰、太阳和海流判断方向，相信我们的准备。真正的考验现在才开始。平静的海面突然掀起巨浪，一条巨大的、长着触手的恐怖海怪浮出水面，袭击船队。海妖是海妖，赵无疆临危不乱。不要慌，弩炮准备，瞄准他的眼睛和触手根部，火油弹伺候。船队与巨大的深海怪物展开了惊心动魄的搏斗。深海的恐怖存在给了远征船队当头一棒，他们能战胜这头庞然大物吗？弩炮和火油弹对皮糙肉厚的海怪效果有限，情况危急。赵无疆仔细观察海怪行为，他似乎在守护着什么，攻击并非毫无目的。水手指向海怪身后一片看似平静，实则暗流汹涌的海域。赵公公，你看那片海水颜色似乎更深。赵无疆敏锐地察觉到异常，海怪可能是在守护巢穴或某种东西。改变战术，李兄，你带几艘快船，用噪音和攻击引开它。2、3，准备潜水装备，我带人趁它被引开下去看看。大人太危险了，必须搞清楚他守护的是什么，或许与蓬莱有关。兵行险着，赵无疆要亲自潜入深海。赵无疆和几名精通水性的龙影卫潜入深海，在海怪巢穴附近发现了一艘半埋在海底泥沙中的巨大古老的沉船，船体风格迥异于当代，似乎极其古老。船身上刻着模糊的符文，其中一些与黄天符号有相似之处。赵无疆心中巨震，通过水下手势交流，探查沉船。深海之下竟隐藏着古老的沉船秘密。这艘船从何而来？它与黄天又有何关联？冒着被海怪回巢发现的危险，赵无疆等人进入了古老的沉船，船内保存相对完好。他们找到一间密封的船长室内，大家小心点，这船能保持这样不进水，在当今世上都难做到。他们找到了一个现环境不符的盒子，周围零散放有一些古董。老学者激动地发现了桌上的奇怪卷轴，这文字比已知的任何文字都要古老。这星图指向的并非我们已知的星空，这船可能不属于我们这个时代或者这片大陆。发现超出了所有人的想象。卷轴上除了文字，还有一幅地图。神之血脉源自蓬莱，守护与毁灭。要是持有者当心存敬畏。这地图比我们手中的更精细。钥匙？什么钥匙？他发现形状和他随身携带的宇轩送给他的那个金玉小铃铛惊人的吻合。命运的齿轮再次转动，拜月公主的铃铛竟是关键钥匙。带着兽皮卷轴和疑惑，赵无疆等人迅速撤离沉船。铃铛是钥匙，蓬莱神之血脉，这一切难道早已注定？宇轩，你和拜月国在这场千年棋局中又扮演着什么角色？古老的预言，神秘的钥匙，将赵无疆与拜月公主的命运更紧密地联系在一起。前方的蓬莱隐藏的真相恐怕远超想象。按照古老海图的指引，船队驶向一片永恒被风暴和浓雾笼罩的危险海域，这是通往蓬莱的最后屏障。眼前是接天连海的恐怖风暴墙，电闪雷鸣，船只在其面前如同玩具。航海官脸色发白，赵公，这根本不可能穿过去。赵无疆展开古老兽皮卷轴，上面标注了一条在风暴中相对安全的曲折的路径。相信古老智慧的指引，船另个船，紧跟破浪号，按照卷轴标注的航向和节奏行驶，生死在此一举。信任与勇气是穿越死亡地带的唯一依仗。船队在惊涛骇浪和雷电中艰难穿梭，如同在刀尖上跳舞。所有人都紧绷着神经。赵无疆屹立船头，全力运转功力感知周围能量变化，不时下达微调指令。走满舵，避开那个漩涡，加速冲过前面那片雷云。有船只被闪电击中或卷入漩涡，损失惨重，但主力终于冲出了风暴带。付出代价后，眼前豁然开朗。风暴带身后是一片宁静到诡异的海域，远处一座巨大无比、云雾缭绕、腥气盎然的岛屿出现在眼前。岛上奇峰林立，有琼楼玉宇若隐若现。水手们欢呼：“蓬莱是蓬莱仙岛。”赵无疆却眉头紧锁，他感受到空气中弥漫着一种极其精纯又带着一丝邪意的能量波动，与神血同源，却更庞大。这里真的是仙境吗？为何我感到不安？历经千辛万苦，目的地终于抵达，但这座看似仙境的岛屿却散发着令人心悸的气息。最终的真相与决战就在眼前。船队在蓬莱外围一处隐蔽海湾下锚，赵无疆带领精锐小队首次踏上这片神秘的土地，脚下的土壤蕴含着奇异的能量，
周围的植物都异常高大茂盛，散发着荧光，好浓郁的天地灵气，但其中似乎掺杂了别的东西。大人，有人来了！忽然，一位身穿白色镶金边制服，气质超凡，眼神却略带淡漠的人，乘坐漂浮离地1尺的交通工具迅速而来。蓬莱的居民，他们拥有远超时代的科技，或者说是法术。白衣人面容英俊年轻，眼神却如同古井。外来者，此地乃神域，非尔等凡俗可踏足。报上身份与来意。我等来自大夏，为追寻黄天与神血之谜而来，求见此地主人。白衣神使听到黄天2字，眼神微动。黄天乃叛逆之名，尔等既为此而来，随我去见天尊吧。收起兵器，莫要自误。他手一挥，赵无疆等人顿时感到一股无形力场束缚周身，难以动弹。强大的力量，绝对的掌控，蓬莱的实力深不可测。赵无疆等人被请到神殿大门前。天尊是黄天之主吗？他们称黄天为叛逆，事情似乎比想的更复杂。在此等候，听候天尊召见。神殿大门里面深邃无比，散发出令人心悸的威压和一种奇异的呼唤，仿佛源自血脉深处。赵无疆怀中的金玉铃铛突然发出微弱的，只有他能感受到的共鸣与温热。神殿深处等待着他们的，究竟是揭示一切真相的天尊，还是吞噬一切的终极阴谋？赵无疆等人见到了蓬莱天尊，讲清楚了黄天的来龙去脉，然后赵无疆决定回国。养心殿内，女帝略显疲惫，正在闭目养神。这时赵无疆进来，脚步声很轻。皇上，小赵子回来了。女帝眼皮都不抬，只是没好气地哼了一声。进来就进来，每次都通报，烦不烦？这寝宫有龙隐卫守着，还能有刺客不成？以后直接进来就是了。赵无疆走到他身旁，故意凑近了些，仔细打量他的侧脸。万一臣进来的时候，皇上正在沐浴呢，那场面多尴尬。要是皇上把持不住，非要臣侍起，臣是从还是不从？女帝猛地睁开眼，脸颊飞起一抹红晕，有些气恼地瞪着他。胡说什么？朕怎么会？朕那是怕你行事不密，暴露了身份。再说了，就算朕在沐浴，也不会被你撞见。赵无疆收起玩笑神色。好了，说正事。今日太医院又查出倒卖药材之事，数量不小。皇上，楼兰蛊虫一案牵连之广，恐怕远超你我想象。画面女帝神色一凛，眉宇间笼罩上一层深深的忧色。朕知道这些时日，朕每翻阅奏折，都感觉这龙椅之下暗流汹涌。有时候，朕真的觉得举步维艰。赵无疆看着他眉宇间的疲惫，眼神柔糊了些。所以，我们需要盟友，需要培植自己的力量。中书令柳哲位高权重，诏令需经他之手，什么能过，什么不能过，都有讲究。必须拉拢萧淑妃，其背后关联禁军统领与镇南大将军，需多加宠幸，稳住军方。此事，臣可以多出点力。女帝侧目看向赵无疆，注意到他脸上不易察觉的苍白。女帝语气缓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关切。难怪你宠幸嫔妃时总是那般卖力，动辄3-4个时辰，原来是在替朕周旋。赵无疆没有回答，而是拿出一个沉甸甸的大药箱。无妨，倒是皇上你每日忧思过重，操劳过度，长此以往，身子怎么吃得消？我给你炼些养神固本的药丸，调理一下。女帝看着赵无疆在灯光下认真挑选药材的侧影，眼神微微闪动，心间泛起一丝波澜。你要去哪？这些你让人研磨成粉，分开装好，晚上我回来炼制。我去趟独孤府见独孤一鹤，调查蛊虫之事，需要借助独孤家的力量。晚膳就不必等我了，估计独孤一鹤要留我吃饭。赵无疆的身影消失在门外，女帝怔怔地望着他离去的方向，许久才低声喃喃：朕等你用膳作甚，快滚！这么多年，女帝苦撑这偌大江山，终于不再是一个人。前庭内10余位锦衣华服的青年才俊3-5成群，高谈阔论，相互吹捧，不时发出爽朗的笑声。赵无疆带着贾二三平静走入，他们只是微微侧目，便收回目光，继续谈笑。瞧，又来个想攀附独孤家主的，看那衣着，不像是什么世家子弟。这年头，真是什么阿猫阿狗都敢往独孤府钻了，以为递个名帖就能见到独孤大人，天真。赵无疆对周围的议论充耳不闻，径直唤来一名侍立一旁的仆人。劳烦通报一声，赵无疆求见独孤大人。仆人应了一声，躬身快步离去。听见没？他还惊讶人去通报了。赵无疆没听说过这号人物啊。就是我等在此等候多时，尚且未能得见独孤大人尊严，他一个无名小卒也配？怕不是哪个犄角旮旯来的土财主，想花钱买着前程吧？大夏又没有太子，他以为自己是谁啊？赵无疆面对这些刺耳的讥讽，只是淡然一笑，眼神平静地扫过众人，那目光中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怜悯和不屑。就在这时，保管家阿福从前厅赶来，神色恭敬，甚至带着一丝急切，完全无视了那些纷纷向他打招呼的公子哥。哎呦，赵少爷，您大驾光临，怎么不提前知会老奴一声？老爷正与几位大人商议要事，一时脱不开身，心中计划，特意吩咐老奴前来迎接。怠慢之处，还请赵少爷海涵，您快里边请。
前厅内瞬间鸦雀无声，所有青年才俊都僵在原地，脸上的笑容凝固，目瞪口呆地看着这极具反差的一幕。有老虎管家了，他跟着管家在一众惊愕、难以置信，以及逐渐转为敬畏的目光注视下，坦然踏入那扇通往内堂、象征着身份与权力的门，直到赵无疆的身影完全消失在内堂入口。青年才俊们面面相觑，脸上火辣辣的。赵无疆，他究竟是何方神上？老爷正与几位大人商议要事，一时脱不开身，心中计划，特意吩咐老奴前来迎接。怠慢之处，还请赵少爷海涵，您快里边请。前厅内瞬间鸦雀无声，所有青年才俊都僵在原地，脸上的笑容凝固，目瞪口呆地看着这极具反差的一幕。有老虎管家了，他跟着管家在一众惊愕、难以置信，以及逐渐转为敬畏的目光注视下，坦然踏入那扇通往内堂、象征着身份与权力的门，直到赵无疆的身影完全消失在内堂入口。青年才俊们面面相觑，脸上火辣辣的。赵无疆，他究竟是何方神上？书房内气氛凝重。独孤兄，北境大将军人选关乎边境安定，乃军国大事，让一个后宫太监参与进来，怕是不合规矩，也不合适吧？传出去，岂不让人笑话我朝中无人？赵无疆在阿福引领下推门而入，面对四道或审视、或轻蔑、或好奇的目光，他神色不变，坦然自若。无疆，你来的正好，来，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兵部尚书陈安邦陈大人，脾气直爽，你别介意。这位是大理寺少卿尉迟真吾尉迟大人，办案如神。这位是御史大夫曹长青曹大人，学识渊博。赵无疆见过3位大人。陈安邦冷哼一声，直接别过头去，毫不掩饰自己的厌恶。不敢当。我们正在商议北境大将军的人选，这些都是兵部和吏部筛选出来的备选将领资料，各有优劣，正头疼着呢。赵无疆目光扫过书桌上那些写满履历和评价的纸张，依小人看，浏览这些名单，无论从家世、能力、威望，还是对北境局势的熟悉程度来看，最合适的人选当是独孤天卿、独孤将军。他继承了独孤大人的谋略胆识，武道修为亦是不凡，曾在北境历练，熟知胡人习性，是镇守北疆的不二人选。你眼光毒了，一语中的。可惜皇上对此事考量许久，似乎并未主意天卿，圣心难测，怕是另有打算啊。他的语气中带着无奈和一丝不易察觉的失落。他一个阉人，整日待在深宫伺候嫔妃，能懂什么军国大事？不过是信口开河、拍马逢迎罢了。北境大将军之位，岂是他能妄议的？赵无疆目光平静地转向陈安邦，面对他的怒火和羞辱，神色没有丝毫变化。陈大人此言差矣，小人虽居后宫，却也知内举不避亲，外举不避仇的道理。为国举贤，何分身份？莫非在陈大人眼中，只有令郎臣治国将军才算合适？治国将军勇武过人，冲锋陷阵是一把好手，只是这运筹帷幄、统领全局的谋略，还稍欠些火候，守成或可。若想开疆拓土、震慑胡虏，怕是力有未逮。陈被直接戳到痛处，他确实极力想推自己儿子上位。赵无疆，你放肆，安敢在此大放厥词，污蔑朝廷大将？本官看你是不知天高地厚。赵无疆面对暴怒如雄狮的陈安邦，非但毫无惧色，反而微微扬起下巴。陈大人能不能做到，有没有资格，可不是靠嗓门大和官职高来决定的。书房内气氛因陈安邦的暴怒而剑拔弩张。独孤一喝哈哈一笑，用力拍了拍陈安邦的肩膀。好了，陈兄消消气，何必与年轻人一般见识？相谈许久，想必大家都饿了。府上已备好晚宴，还有陈兄你最爱的绿蚁酒。今日我们定要一醉方休。走，尉迟兄、曹兄，请。他半推半请的将怒气未消的陈安邦以及若有所思的尉迟真吾和曹长青都挤出了书房。临走前，陈安邦还恶狠狠地瞪了赵无疆一眼。陈安邦压低声音，充满威胁：“小子，咱们走着瞧。”书房内终于只剩下赵无疆和独孤一鹤两人。赵无疆没有说话，而是将带来的那个小木盒缓缓推到独孤一鹤面前。独孤一鹤没有立即打开木盒，而是用手指轻轻敲了敲盒盖，眼神锐利如鹰，直视赵无疆。无疆，此处已无外人，你今日前来，除了北境之事，另有一事需要老夫帮衬，对吧？究竟是何事？单说无妨。赵无疆神色变得凝重，身体微微前倾，压低声音：“独孤大人明鉴，小人今日冒昧前来，确实另有一件要事。此事关乎国宝，亦可能牵连甚广。小人思来想去，满朝文武，唯有大人您，或许能助我一臂之力，亦或说唯有大人您值得信任。”独孤一鹤眼眸骤然眯起，身体也微微前倾，散发出久居上位的压迫感。好，何事如此严重？说来听听。赵无疆一字一顿，声音沉凝：“楼郎。”这3个字仿佛带着某种魔力，让书房内的空气瞬间凝固。独孤一鹤脸上的轻松笑容瞬间消失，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极致的严肃和冰冷。他放在木盒上的手指停顿了一下，独孤一鹤语气低沉而缓慢，带着审视：“楼兰谷此事，老夫也早有耳闻，并且已经暗中派人调查了一段时间。你既然找到我，并且提起此事，想必是查到了一些蛛丝马迹。发现了什么？尽管直言。”赵无疆缓缓摇头，表情诚恳中带着一丝恰到好处的无奈和谨慎。
不敢隐瞒大人，小人并未查到什么实质的证据，更未掌握任何真凭实据，只是在调查过程中隐约窥见了一些模糊的身影，感受到了一张无形的大网。小人势单力薄，人微言轻，深知其中始太深，不敢再贸然深查下去，亦无力独自深查，故而特来求助大人，希望能借大人之力拨开迷雾，探清真相。独孤一鹤凝视着赵无疆的双眼，仿佛要透过他的眼睛看穿他的内心。片刻之后，他忽然朗声一笑，伸手用力拍了拍赵无疆的肩膀，眼中流露出毫不掩饰的赞赏。独孤一鹤语气带着感慨：好一个赵无疆，审时度势，知进知退，明哲保身，却又虎望追寻真相。小儿天清性子刚直，若能及你一半谦逊与分寸，懂得权衡之道，老夫便真的可以放心了。你做得对，在这种事情上贸然前行，只会打草惊蛇，甚至招来杀身之祸。走到窗边，负手而立，望向窗外沉沉的夜色。独孤一鹤语气坚定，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力量。赵无疆，你今日既然找上我，又如此坦诚，那老夫也不妨与你交个底。楼兰谷一事绝非简单的江湖邪术，它关乎我独孤家对大夏的忠诚，关乎社稷安稳。你大可放心，此事独孤家会一查到底，绝不会姑息养奸。届时若有任何发现，老夫会第一时间派人通知你。赵无疆郑重抱拳，深深一礼，多谢独孤大人信任，大人高义，无疆敬佩。北京大将军之事，请您放心，小人回到宫中，必会尽力在皇上面前为天清兄多多周旋，陈明利害。独孤一鹤看着赵无疆，眼中除了赞赏，还闪过一丝极其微弱的、难以察觉的惋惜。惋惜其太监身份，否则必成大器。你有此心，老夫便心领了。此事成与不成，皆看天意，不必强求。去吧，你是个聪明人，自有安排和打算，老夫也就不多留你了。赵无疆给木盒子独孤一鹤，不再多言，转身利落的离去。独孤一鹤盯着他挺拔如松、不卑不亢的背影，消失在门外，眼中幽深似海。仿佛在权衡着什么，手指无意识地敲击着那个小木盒，低声自语，声音轻的几乎只有自己能听见。此子心思缜密，胆大心细，更难得的是知进退，懂分寸。若非身为内侍，假以时日，必是能在这朝堂之上搅动风云之辈啊！可惜了。女帝褪去龙袍，指着贴身绸衣，她长舒一口气，露出轻松的神情。她泡在盛满热水的大木桶中，舒适的靠在桶边，缓缓放松身体。赵无疆此时已来到养心殿门口，想起女帝直接进来的嘱咐，便未敲门，直接推开了寝宫大门。赵无疆听到内屋隐约有水声，他疑惑地悄步走靠近内屋里，女帝正享受着水珠顺着光滑的肌肤滑落。赵无疆推开房门，映入眼帘的便是这活色生香的美人沐浴图，两人同时愣住。赵无疆，你怎么不敲门？赵无疆眼睛微微睁大，显然也被眼前的景象惊到，但他迅速恢复镇定，甚至还下意识地打量了一下。是皇上您让我直接进来的。他直接背靠在屏风旁，一副我帮你守着的模样。我是让你出去，再把门关上，快给朕滚出去！赵无疆这才恍然，转身退出，并带上了房门。一盏茶后，女帝已穿戴整齐，恢复了男装和易容，但脸颊上的红晕仍未完全褪去。她与赵无疆对坐，气氛尴尬又微妙。为什么不敲门？这不是您的命令吗？以后直接进来就行了。你不是说要在独孤一鹤府中用膳吗？只是可能，独孤大人体恤我劳累，没强留我用膳。你刚才看到了多少啊？什么多少？皇上您是指朕沐浴？比之独孤明月、萧婉君他们看到的确实少很多。他顿了顿，在女帝即将爆发前补充了一句，眼神真诚。不过没关系，皇上您更大。赵无疆，朕今天非要杀了你不可，朕不听你狡辩。赵无疆反身将他紧紧抱住。皇上，现在你手脚都被我困住了。两人身体紧贴僵持不下，鼻尖几乎相触，呼吸可闻。轩辕镜，现在你只能靠嘴巴对付我了。慌！突然窗外传来细微响动，赵无疆神色一凛，猛地抱着女帝翻滚躲到柱后。有刺客！3支淬毒短箭嗖射入他们刚才站立的位置，箭尾还在微微颤动。赵无疆将女帝护在身后，手中已捏着数根寒光闪闪的银针。赵无疆看着怀里的轩辕镜，又抬头看向漆黑一片的窗外，冷笑一声，呵呵，看来有人迫不及待要取我性命。赵无疆听见窗外传来声音，赵无疆，今日就是你的死期。赵无疆周身插满银针，正在运转功法。你这是作甚？皇上，我在打通修炼金刚不坏神功所需的36处窍穴。银针微微颤抖，赵无疆周身气流旋转，太乙玄针果然玄妙，竟能助我快速通血。突然他周身银针嗡嗡作响，一股强大气息爆发。赵无疆双手环抱阴阳，轻喝一声，周身银针激射而出，多钉满房梁墙壁。这是什么武功，竟有如此威势？赵无疆感受着体内澎湃力量，突然听到门外传来独孤明月柔媚的声音：“赵总管，本宫近来身子不适，夜里总是难以安眠。”赵无疆听到他的声音后嘴角微扬，感受到体内第6魄全因悄然唤醒，来得正好，正好试试这金刚不坏之体的威力。赵无疆打开房门，看着娇艳欲滴的皇后：“娘娘来得正好，臣新学了些按摩手法，或可助娘娘安神。”议事殿早朝，陈安邦声色俱厉：“臣要状告后宫总管赵无疆，此人利用职务之便，长期偷盗太医院珍贵药材，
私下贩卖，中饱私囊，罪证确凿。满朝哗然，多位大臣纷纷附议。竟有此事，此等蛀虫，必须严惩。请皇上明正典刑，以儆效尤。赵无疆一介阉人，竟敢如此猖狂！皇帝脸色阴沉的吓人，眉头皱起，他的威压让此刻无人敢作声。陈爱卿，你状告赵无疆偷盗药材，可有真凭实据？无凭无据，贸然开口，震剁了你这烂舌头！陈安邦正要回答，殿门轰然打开，赵无疆拖着一具尸体昂然而入。皇上，真凶在此，何须他人诬告？他将王有才的尸体丢在殿中，目光锐利地扫过陈安邦。陈大人，可认得此人？赵无疆看着地上尸体，声音清晰传遍大殿。此人王有才，太医院12地制药仓仓管，在职期间利用职权倒卖药材，被本总管查获后畏罪检讨，已被护卫击毙。陈安邦脸色发白，强自镇定。血口喷人，分明是你与他勾结，分赃不均，杀人灭口。女帝此时开口，语气威严。陈爱卿恐怕有所不知，赵无疆查办太医院渎职一案，市政的密旨，你是如何得知此等机密之事的？赵无疆步步紧逼，直视陈安邦。莫非指使王有才监守自盗，又想要借刀杀人的幕后主使，就是陈大人你？群臣议论纷纷，看向陈安邦的眼神充满怀疑。难道陈尚书也牵扯其中？这下有意思了。陈安邦在众目睽睽下冷汗直流，语无伦次。构陷本官，本官要参你诬告之罪。陈安邦在女帝和群臣注视下，脸色由白转红再转青。是下官听信谗言。赵无疆负手而立，语气悠然。陈大人知错能改，善莫大焉，3岁孩童都懂的道理，您不会不懂吧？女帝适时施压，龙威凛凛。陈爱卿，朕命你向赵无疆道歉。陈安邦咬牙道歉，声音几乎从牙缝里挤出。赵总管，是本官错了。陈大人往后可要擦亮眼睛，明辨是非。他看着陈安邦怨毒的眼神，心中冷笑，这梁子算是结下了。柳峰带着仆从拦住赵无疆和青儿去路。小太监，放开青儿姑娘！赵无疆反手一巴掌将扑来的仆从扇飞。除了皇上，是谁我也不在乎。柳峰正要发作，柳媚儿及时赶到。冷风，住手！柳峰见到姐姐，立即告状。这小太监他闭嘴！柳媚儿对赵无疆展露笑颜。赵总管，舍弟无知，还请见谅。他一巴掌扇在柳峰身上，还不快给赵总管道歉！柳峰捂着脸冲进书房，扑到柳哲身边哭诉：“爷爷，姐姐为了个小太监打我，您要为我做主啊！”柳哲老脸一沉，看到书房内还有独孤一鹤和鸿胪四卿在场，更是恼怒：“谁让你去招惹赵无疆的？你这不成器的东西！”柳峰还要辩解，柳哲抬手又是一巴掌：“爷爷，您也打我，我到底做错了什么？”独孤一鹤与鸿胪四卿交换眼神，微微摇头：“柳兄，赵无疆此子绝非池中之物啊！”管家在门外禀报。老太爷，宫里传来消息，皇上将兴庆院赏赐给了赵无疆。柳哲闻言神色巨变，备车，备厚礼，老夫要亲自带着孽障去登门道歉。爷爷，你要亲自去给那个太监道歉。赵无疆指着衣袍上的血迹，绘声绘色地描述一次经过。皇上您是不知，当时那场面真是刀光剑影，血雨腥风，4个黑衣高手围攻陈一人，那刀锋就差1寸就砍到陈的脖子，陈差点就见不到皇上了。薛元敬细检查他衣袍，发现并无伤口，又好气又好笑。行了，别演了，说吧，想要什么补偿？朕知道你今天受委屈了。赵无疆立即正色，说出真实目的。皇上明鉴，如今朝局复杂，许多事皇上不便亲自出手，臣也需要一个在外接应的据点。臣想在外组建一支暗中势力，行不便行之事，请皇上赏赐一处宅院作为基地。女帝沉吟片刻，爽快答应。准啊，皇城边的兴庆院一直空着，朕就赏给你了。另外，贾23以后就跟着你，护你周全。赵无疆大喜过望，躬身行礼，谢皇上隆恩，臣愿为皇上赴汤蹈火，侍请后宫，身经百战。轩辕敬伸手作势要打向赵无疆，再胡说八道，朕收回成命。2辆马车同时抵达，柳哲祖孙与刘万山叔侄相遇，互相打量。刘大人也来拜访赵总管，刘员外郎也是。柳峰与刘莽对视，眼中迸出火花，争先恐后冲向大门。让我先进，我爷爷是当朝中书令。我先到的，我叔父是来还钱的。两人在门槛处扭打在一起，滚作一团，成何体统，真是丢尽了我柳家的脸。慢了，快起来，像什么样子？赵无疆闻声走出，看着地上打滚的两人，挑眉问道：“二位这是在我这新宅门口表演助兴节目？”兴庆院正堂内，赵无疆和各位好友齐聚一堂，准备大展宏图，共谋大事。